如何是好？殘忍的血痕要歲月去修補，或者愛未強大到空手抗暴，請相信恨是能變好，先吸收這世上負能量，然後變強。當一個善良人，有時純屬取向，小陰影可我化成殘像，自愛方能永遠醫好創傷。這扭曲的宇宙為全部，誰有正常都不見得心要狠，如我那樣想呼救嗎？無人可幫你，你要倔強，偶爾亦會想活着，為何善良？人若是被凌辱過，如何又見諒？但你我要是他，暴行亦同樣難自轉，自我的影響。即使不想借用負能量，柔弱變強，都不要為旁人自強凌弱轉向。他怎麼欺壓你，凌遲你自愛的人，永遠找到那出走方向。自望是窮巷，抬望太陽，就做在下，不嫌下，人性本漂亮，孤軍作戰，無望這歌路與你合唱。